Hello， 大家晚上好，军哥的 DJI 不专业开箱开始。我之前这个放在 YouTube 里的旅游的影片都是用手机拍摄的，所以手机有一点不方便。就是直接用起来，有时候你要使用手机查东西的时候，你要一边拍，然后容量，我的那个 iPhone 的容量也不是那么的够，因为我的是只有128 GB， 所以想了就是比较了一下，就最后还是买了 DJI 的 Extreme Pro 5， 就是这个啦。现在要开箱 DJI Extreme Pro 5，这是它的袋子。然后为什么我会买这个呢？大家应该知道，还有一个是 DJI Extreme 的 DJI 的 Pocket 3，但我觉得我在外面拍摄一定会走来走去，然后多种角度，然后跑上跑下。那个 Pocket 3的话，我觉得它那个用起来的话，它的那个头，我觉得会比较脆弱，不小心弄到可能就坏掉。所以就是比较很久之后，我就还是买了这个 Extreme Pro 5，就是这一支运动相机，那它用起来就比较方便，然后耐摔，因为它这个它这个产品它就有包含这个保护壳。那这个脚架是我另外在虾皮买的，比较短的脚架。那它伸长起来大概只有这么长，那就很适合拍一些美食啊，或者是吃东西的时候，就可以放在前面，刚刚好，也不会太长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有送什么？这个产品它有送什么基本的配备？它也有一个脚架，一个长的这个握杆，那这个它没有可以放，它是可以拉长，可以拉到这么长，我第一次拉这么长。对，但我应该这次去大陆不会带到这么多，我会尽量轻便。然后这是它的充电盒，附了2个电池。然后还有什么嘞？还有这个是拍摄的，这个应该是一些配备，对。然后充电线，大概就这样。然后另外再买了一些比较实用的东西，这个就是这个也是在虾皮买的，那它可以放在，就是有时候你要解放双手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这样子，然后它其实戴起来它不会这么卡脖子，那你就可以有时候你要拍一些你在走路啊，或者是吃东西的时候，你要拍 B 落，就可以用这个，就可以挂在胸前这样拍。然后它有附一个这个袋子，这个袋子就是可以让你把这个更好的固定起来，这样套进来，然后往后绑，然后就是有时候你可能骑车啊，你想要拍一下骑车的风景，比如说骑电车啊这种，就可以
比较不容易摇晃。然后还有买了一个这个夹子，这个夹子就是你可以夹在那个后背包。后背包你有时候你如果带着后背包出去，去外面走的时候，它就很方便这样夹着拍。然后再来就是还多了一个这个保护壳，这样放进来。然后这里面还有一个可以放东西的这个拉链。然后这就是我的 Action DJI Action Pro 的开箱，就是也算是我的配备。之后最近期要去大陆就可以拿来使用。当然，看我之前拍的都是手机拍的，那也可以比较一下跟之后拍的有什么不一样。但我有一期上一部拉拉破可以看一下，那个就是用 Action Pro 拍的，但那时候我还没有买。等一下要介绍的 DJI Mac Mini， 所以收音的话，就是也许因为我才刚买，所以还那个收音的话，大家可以比较一下之后的收音，因为 Mac Mini 就这个昨天才刚寄来的，这是它的袋子。然后充电线、包包，然后这个是相机的线，然后是它的充电盒，然后充电线就可以插在这边充电，然后打开来是这样，然后它有附2个，因为我是买2发1收，所以它有附这个降噪的这个是什么？降噪的这个我也不知道什么，它又附了总共4个，然后灰色跟黑色。那这是我已经套上去的，实际上拿出来是这样，就这样。它其实不用拔下来，它可以完全容纳在里面。然后是它的麦克风，然后这后面有一个磁吸的，也可以用夹的，可以这样夹。然后这是它的那个接手机的接收器，然后我还多买了一个这个 Lighting， 就是接手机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是。它这个内本来就有附的一个 Type C 的这个 Lighting， 都可以收纳在这个盒子里面。其实刚刚那个相机的线也就可以放在这里面，都还蛮方便的。那到时候我会来测试一下这个它的收音如何。然后还有多买了一个这个，就是有时候你需要挂在哪里的时候，这个就蛮好用的。好了，就这样啦，简单介绍一下，之后如果有时间再来拍一下这个使用的感想。好，就这样咯。然后呢，再说一下这个 DJI Mac Mini 这个麦克风呢，它可以直接就可以连接这个大疆系列的产品，像是 Action Pro 啊，然后 Pocket 3啊，就是它可以自动连接，你不需要装接收器啊或什么的。然后这个手机的话。你也不需要装这个接收器跟 Lighting， 你可以直接用麦克风就可以蓝牙连接。但是呢，就是我还没有实际使用，但是我看了一些
其他的 YouTuber 有拍影片，就是说用这个接收器呢，直接接在手机上，这样去连接，它的声音会比蓝牙连接还要好一点。对，到时候我再试一下。然后它怎么接呢？怎么接到手机上呢？它这有个盖子，然后把它取出来，然后把这个 Lighting 装上去。装上去之后，再接到你的手机。像这个是我的是 iPhone 就用这个，我多买了一个这个 iPhone Lighting， 这样接上去，然后就再用这个麦克风去跟这个接收器，这是发射器，跟这个接收器去做连接就可以使用了。对，当然这个就是网络上说这样的声音会更好一点。当然你也可以方便的话，你就直接用这个跟手机做蓝牙连接也可以。好，就这样咯。那我们先来试一下，我也是第一次试它怎么跟 Extreme Pro 5去做自动连接，亲自测试看看。好，拿出一个麦克风，因为它这个多了这个毛，有点难拿。好，拿起来。那我先把 Extreme Pro 开机，开机是在旁边有个开机键压着，它这有点难压，要压重一点。好，开机了。那我们等一下。好，开机。那我再把这个麦克风，其实我还不知道怎么连接，那我们就直接随机做测试。啊，它这后面这边有2个键，一个是应该是开关，一个是蓝牙的，我就都按看看。我先按一下这个蓝牙的部分。好，没反应，我来研究一下。好的，我现在先进这个里面的一个系统设置，然后有个无线麦克风。哦。我们要按什么，它直接就配对了。已连接，这样，你看，它就有声音。好，待会我再用这个来试试它的声音。我来拍一下，就是有声音之后的它的收音如何呢？好的，现在切换到 Extreme Pro 5拍摄。那我们来尝试连接着 Mac Mini 试看看它的收音效果如何，或者是第一次试，直接做测试。然后现在把这个麦克风拿出来，然后拿出来，它这个有个按压下去就可以拿出来。然后你看它这个麦克风的这个叫什么降噪的什么？什么我也忘了是什么，对，它可以直接就不用拔下来，直接盖起来，完全没有问题。好，那我把一个取下来，来试看看。好，现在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，哦，很特别的是，你没有按什么，它自动连接。那为什么我知道呢？它现在是蓝色的这个
亮灯，因为在 Action Pro 的荧幕上面就会在荧幕上方会有显示那个一个绿色的长条的线，然后它会这样来回动，就是代表你声音的大小。好，现在我把它夹在，我现在拿着讲。哦，大家不知道这个收音如何呢？那我现在夹在衣里，好，这样讲，这样声音如何呢？我也不晓得，待会我也要看一下它的声音有没有跟没有麦克风差很多呢？好，就先这样一个简单的开箱测试。之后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使用比较有经验的时候，再重新拍一支来跟大家讲讲我使用后的心得感想。好，就先这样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得到一点那个收获。